客人说钉子一边折不下去，结果我一测，正常啊。遇到这种机器没坏的罗生门，维修师傅到底该怎么办？是直接寄回去，还是随便编个理由收钱？今天带你来看清洁实业怎么抓出隐藏真凶。来，这次又收到一箱客人寄过来的要维修的风箱机，就是北部客人寄下来要维修的风箱机。那我们先拆箱来看看是什么机型以及什么状况。好，现在看到这台气动风箱机加气源，这台是什么故障情况？目前看起来是正常你装上钉子再试看看，正常呢。正常没有问题，机器是正常的。那我们就要跟客人确定一下他在使用上是什么状况，因为我们现在测试是正常的，我们再从客户反映的那个情况去做排查，看到底是客人在使用上出现了什么问题。您客户反映一边折不弯，这状况很常发生吗？他测试3322钉子加不起来，换了3318一头加不弯。我刚刚都是用18下去试的，因为我这里面有22的钉子。客户原本上面附的是15的钉子，15的钉子打出来是没那么弯，但是正常，一样是正常。我用我的18，我用18下去试，也都是正常没有这种状况客户原本机器里面是15的钉子，我用18的测试一样是正常的。他跟我讲最近的纸箱太厚了，所以要买22，有可能用到15的钉子，我再跟他研究一下。我直接给客户2个选择：第一，不拆机不收费；第二，我帮你细部拆机检查，着收800元检测费，而且如果里面零件没有坏，检测费照收。客户也很阿萨里，直接同意拆机检查，顺便保养。好，现在这一台经询问过客人，客人同意说还是帮他拆机检修以及保养一下。那我们现在拆看看里面是什么状况。拆开看到状况其实都还算很不错沟槽很漂亮，钉槽的部分有点脏，但是完全没有吃钩以及没有损伤，都很漂亮。都还是很漂亮的，然后内部没有太多的杂质跟脏污，没什么损伤，而且还算干净。那这样子来说的话，测试动作也都是正常的，没有漏气，没有任何的异常现象。那我们一样接着继续进行清洁的动作。客人在反映说，他在打22的钉子会打不下去，打18的钉子会有一边折不下去。我们刚刚用自己18的钉子做试打都是没问题的。然后现在拆开来看，钉槽这个部分没有吃钩，也还算蛮漂亮，只是脏了一点。然后内部的零件，这些零件都还算蛮干净的，也没什么损伤。所以目前研判客人使用的钉子可能问题在那边。那没关系，我们一样把它清洁完，再多做几次的测试，看看有没有问题。那没问题的话，我们会附赠一些我们自己的钉子给客户去试。那如果一样没问题，那有可能就是客人本身自己买的钉子有一些问题，那就会跟客户告知说，可能他的钉子要跟原本的厂商去做反应，或者是说更换。好，我们现在这一台清洁过，里面都整理过了，上钉子来测试看看它有没有正常。一样，还是一样，打钉都是正常的，这边可以看得出来。打钉都是正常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打箱子试看看。那我们现在实际用箱子来测试看看打钉效果，看还有没有出现问题。我们现在一样是用18的钉子，18长的钉子，这是5层的纸箱，我们用5层的纸箱来做钉打测试。OK， 都是没有问题的，都是没有问题的，风箱是没有问题的。再看里面，然后里面的状况也都是 OK 的，都是 OK， 都是有凹折到，并没有漏钉，或是说一边没有凹折到，都是正常的。然后上面一样，都是完整，都是正常的，都是正常的，打钉都是正常的。所以这一台很有可能是客人他在使用的钉子可能有一些小问题。然后这一台做个小总结一下，这台我们刚收到的时候做测试是没有问题的，然后我们再跟客户做确认，客户是说他用22长的钉子打不下去，然后用18长的只能弯一边，一边不能弯。那我们在实测还是一样都是正常的。我们询问过客人有2种方式，第一种就是我们一样再帮你多测试，测试没问题，那我们就是寄回去给你，那这个部分我们就不收费用，但是运费要对方那边吸收。第二种方式就是
我帮你做拆机检查，那拆机就有检修费。那客户后来同意说，我们做拆机，帮他做检修以及清洁。那现在都做完检修跟清洁了，测试也都没问题，试打也是没问题的。所以总结就是，客人的钉子很有可能是出现问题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模拟一种情况，就是有可能客户他所使用气压可能不足，但在不足的情况下，也有可能出现异常。现在我们先把气压降到约3公斤左右，不到4。为了要模拟客户可能他在使用的气压可能不足的情况下，然后看看发生什么情况。像接下去气压是3公斤的状态下，依然都是正常的。我们模拟了气压在不足的状况之下，打钉都还是正常的，看得出来打钉都是正常的。我们最后做的测试是空打测试，加上正式封箱的测试，然后再加上气压不足的状态下做模拟测试，都是正常，都是没问题的。那没意外的话，就是客人的钉子是出问题的。那我们会把这个状况回报给客户，让他知道。好，测试都是正常的嘛。我们知道客人打的纸箱是比较厚的，虽然说它都是正常，但是太弯了，所以我们就会把它调整，比较没那么弯，客户在使用会比较好。所以我们现在稍微调整一下。好，再测试。现在看到已经没那么弯了，这样对后纸箱来讲会比较 OK， 因为它不会咬太深，你咬太深它会整个破到里面去。来，这样看就很明显了。我们帮客户调整成这个样子，不会那么的这个太深的话，这个咬太深，这个咬太深，客户纸箱会容易破。它反而就没有起到固定的效果，因为这太破了。然后我们帮客户调整成这个样子，这样子对纸箱来讲反而比较有加固的作用，比较没那么翘。那我们调整好之后，客户也付了钱之后，我们做最后调整。然后我们现在就会准备帮客户寄回去，过几天再关心客户说使用上有没有问题，或是出了什么状况，我们都会后续会再关心客户的使用状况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准备打包寄回去给客户。这个我解释一下，原本没有调试那么深，这样太深了。因为你的客户是打厚纸箱，这样子反而不好，这凹得太深，都吃到里面去了。我现在调整是这个深度，这样子深度会比较好，就是纸箱不会破，不会咬到破，因为它厚纸箱嘛，它就不会整个贯穿到里面，它就不会太贯穿。所以我现在机器帮你调整成这个的弯度了，然后再请客户试看看，看有没有问题。不乱报价，找出真凶，还顺便帮你优化机器。只要你信任我，新杰实业就用原厂级的服务，帮你把机器调整到最好。